车老师6步骤教你水墨飞鸟画法。1. 先画嘴中线，上嘴边缘短，顺势点鼻孔，下嘴起笔往后错一点。2. 眼在嘴中线后上方，勾线有点钝和断续，不要勾死线，浓墨点眼。3. 干笔扁笔头，画额头和头顶，注意此时不要喝酒，否则细节画不出。笔尖调点浓墨，画眼前眼后，侧锋往里扫出喉和脸，顺势向下画颈胸，胸部外形要饱满，后颈部也是由外往里扫，后颈不要太长，就要画翅膀。先用线勾出形状，淡墨干松的笔触点第1层羽毛，点出小扇形，笔尖浓墨点第2层、第3层，都是有弧度的。更淡的墨点出远翅的腹羽、飞羽，大致为扇形，最后加一笔体现灵动。近翅先画2笔小一羽，1级长飞羽，羽毛要散开，越画越短。2级飞羽又逐渐变长，与3级飞羽又形成一个小扇形。4. 点几笔翅根羽毛，一部分背羽，顺势画尾上腹羽。5. 勾勒出腹部，顺势画尾下腹羽，几笔浓墨写尾巴，用笔利落。6. 浓墨画蜷起来的爪子，与白色腹部形成对比，干笔淡墨在大腿和胸部丰富一些结构。这么详细的视频，赶紧点赞收藏吧。